2005年双十宴会呢是伫南投草屯的农会呢，今仔日是来动员20个左右的家政班成员，做伙来做30粒用关盾米所做的芳，要来祝福咱国家生日快乐。 有的人切，有的人烂米册啊，嘛有人负责将起包入去米册啊内底，配合国庆宴会伫南投县草屯镇农会动员20位左右的家政班员，要做伙做3000粒芳，使用因去年伫台湾丢米达阵比赛中摕到金牌的台建高号米。家政班表示会当亲手做来分送予来看宴会的贵宾，感觉真骄傲。 头一届接到遮大的迄个数量，因嘛用着非常欢喜的心情来做这个米欧包，你有长官、来宾、外宾，互咱的米欧包飘香到世界各个角落。可以了。 家政班员对拜三就开始准备材料，拜四透早6点外就开始赶工做面包。南投草屯净水场的面积有1300公顷，生产的高号米口感香国 Q。农会嘛积极开发高号米的用途，亲像这米做的国粉欧式面包，用因的关根米加入米国粉，加入去嘛较袂易车酸。 米不只是用做饭尔吼，甲咱的米下做咱的像咱的米粉安尼，咱掺入咱的米粉内底，迄叫做米谷粉面包吼，若较好消化，若较袂易车酸。草屯镇农会表示，希望透过米国粉欧式面包，互偌济人看到农民的用心，嘛互大家在国庆日做伙闻到家乡的芳气，而且强调这是对土地的感恩，甲对国家的祝福。记者邢平仪南投报道。